50价给你。60到顶了。如果要是它是一个纯白的料子啊，一点别的颜色都不带，那我觉得60可以。但是它还带点冰紫呢。今年是9紫离火年，紫色很好卖。你就包括你看冰冰，你看他带的主脸都是紫色，他之前是只带绿货和种水货的。你说咱俩要是说能看到紫色，但是其他人说要是看的话很难。紫色显黑，就是这种若有若无的冰紫色，其实还是很好卖的。有一些皮肤可能比较健康色的这种姐姐，这种紫色也是对的，为你的粉丝姐姐们考虑。女人戴珠宝就是为了美，显漂亮，显珠光宝气，是不是？我就不当色货收了吗？我也不能当色货卖你啊，咱们都是诚心做生意，都是行内人嘛。你这样吧，峰哥，就是把我去往里问一访。富贵哥被我的8万块钱硬坑了5秒。再给你加1万，帮我问一下。咱们中国人都讲究吉利数字66，这主要是再有一点色的话，我都给你可以往上加一加，61嘛，不加了。62行不行？ 61嘛。行，有消息我跟你说啊。好，刚跟姐姐沟通过了，镯子最后以61。